小米12S Ultra 呢摇晃的时候呢会发出异响，这不是手机的质量问题，这是镜头模组发出来的声音。所有的手机呢都会有，只是这次的小米12S Ultra 呢会比别的手机呢稍微明显一点。阿彪卖掉了之前上手的所有小米的手机，然后呢说哈了小米12S Ultra， 请把真爱打在公屏上。阿彪今年总共入手过3台米系的手机，1台小米12，小米12呢是在我手中寿命最短的，用了20多天之后呢就给我卖掉了。第2台呢是红米 Q50 Pro， 12+256的内存。比较尴尬的是2850入手的二手手机，但是几度降价之后呢都没有卖出去，真的是很心塞。有需要的老铁呢可以关注一下阿彪的闲鱼号，让阿彪回血，可以不用分期买这台小米12S Ultra。第3台呢就是最近刚上手的二手小米11 Ultra， 也就是去年的安卓之光，12+512G 的版本，3550入手的，3499呢在闲鱼呢给我甩出去了。如果红米 Q50 Pro 呢可以卖出的话，再加上卖小米11 Ultra 的钱，应该够买台小米12S Ultra 了吧？今天呢刚刚收到，还是非常精致的。首先呢这树皮的质感类似于华为的 Mate 30系列，但是表面的纹理呢更加的细腻，摸上去的手感呢还是非常不错的，细节的打磨非常的到位，整机的工艺水平呢还是比较高的，质感很强很高级。正面屏幕的 R 角呢相对比小米11 Ultra 呢有了很大的改善，很顺眼，好看，但是不好拿。整机的重量呢相对比小米11 Ultra 呢轻了几克，加上树皮的后盖变得轻巧了一点，拿上手的手感呢就比较一般。突出的相机模组，我们在握持的时候呢稍微有点头重脚轻，食指的位置呢卡住摄像头的部分，有点硌手。戴上保护壳之后呢稍微有点缓解，整体呢还算可以。其实从小米11 Ultra 换到小米12S Ultra， 阿彪只在意一个问题，发热以及功耗。阿彪进行了1个小时4分钟的王者荣耀，满画质的模式下，帧率呢还是会有波动，但是呢基本呢维持在120帧左右，耗电22%，还是会发热，但是相较于小米11 Ultra 呢有所改善。屏幕最高温度呢维持在43度左右，背部由于是树皮材质，倒不是很烫，温度呢也就38度左右，主要的热源来自于金属中框，温热的。裸机使用的话，这个温热感呢还是比较明显的，建议打游戏的时候呢带壳使用。如果不是开启120帧模式，只是高清60帧模式，发热有了明显的下降。但是去年小米11 Ultra 只要是打游戏，无论是高帧率还是低帧率，功耗发热呢都是非常高的。这一点来说，骁龙8加在发热控制上呢还是比较满意的。简单的体验了一下小米12S Ultra 的徕卡拍照，实力呢还是非常不错的。让阿彪比较深刻的就是徕卡生动以及徕卡经典，确实呢是有点东西在的。同一个场景随手拍，对于高光的压制、暗部细节的处理呢都是截然不同的。这可不是简单的滤镜。徕卡生动呢更加适合拍物，比如呢朋友圈先吃系列；徕卡经典呢则是更加适合拍人，比如呢今天呢化了个美美的妆。至于120倍的变焦呢，只能说没有多大的意义，拍得远，但是呢拍不清。各家厂商呢好像对于拍得远这件事呢还是非常执着的。其实没什么感觉，我也不太需要。6000的价位呢，对于小米手机来说呢，价位呢还是非常高的，抢首发呢真的是真爱。但是呢，这配置要是放在三星上的话，怎么也得卖你8000块吧。最近网上呢，很多人在吐槽赠送的清水套不够高端，这不是在没事找事吗？对比某些外援手机，连个充电头呢都不送，你们就该知足了吧。非要吐槽的话呢，就是没有白色的版本，这是我没有想到的。我个人觉得的话，小米12S Ultra 呢还是比较满意的，向高端之路呢走出了坚实的一步，你们觉得呢？